正常我们收到设备了，收到设备之后呢，然后查看这个蓝灯是不是会闪啊？它要闪烁呢，说明它是启动什么都是正常的啊。我们就这时候就打开我们的手机，然后找到设置里面，然后搜索这个设备的热点，是个 A 打头的啊 ，A 打头的一个热点 ，AC 的一个热点。我们等一下啊，重新进。好，我们找到 AC 热点，我们点击连接，然后连接好之后，它就会弹出一个那个配网的界面。好，然后点设定 WiFi， 然后它就会扫描我们家庭的这路由器账号和账号啊，然后再输入我们家庭的密码，路由器的密码，然后保存并连接。如果连接成功之后，我们这盒子这个蓝灯就会熄灭掉了啊。好，说明现在已经连接好。然后第二步呢，我们就加入到苹果家庭。加入苹果家庭也是很简单，然后我们找添加配件，然后点添加，然后选择我们这个空调这个图标，然后仍然添加，然后输入代码888，然后就等待连接就行。然后此时这个时间大约在20秒左右吧，20秒左右就能连接完成。基本都是按照我们这盒子上这个操作啊，就是第一步配网嘛，对吧？第一步配网，然后第二步加入到苹果家庭，然后第三步是调试，在那个设备后台调试就行了。调试的话也非常简单，如果我们是常见的品牌，比如格力、美的、海尔之类的，只需要用遥控器识别一下就可以了。只有特定的，比如日立的、松下、大金的这个型号和那个产品非常多，所以说需要在我们的后台详细调节。好，已经添加好了，然后我们添加到家庭里面，就继续。然后这两个开关怎么回事？就是它能学习我们的其他的红外遥控器信号。它是独立的啊，这两个开关是独立的。就你学习什么，比如想我就想出师，对吧？它是可以的，能学习出师功能，某一个按钮，它是学习某一个按钮。然后就是对应这两个按钮，然后我们再返回到这个设备的后台。我们这时候就是如果是配好网之后，添加到苹果家庭，然后就可以扫描盒子后面的二维码。点错了，然后就能进入这个设备的后台了。好，这个设备就是我们刚刚操作的设备啊，然后点设置。好，设置好，然后就能这个区域呢，就是设定我们空调的品牌的啊，在这里选大金的，型号是大金的这个型号比较多，还有30的、松下的、日立的，这需要手动设置一下。海尔的有可能也需要手动设置，正常来说就是一键识别就可以的。正常我们选一键识别，点一下这个按钮，然后这个绿灯就会亮起来了。亮起之后呢，我们再按下遥控器，这就识别成功了，说明它就是格力的，自动识别成，然后就可以在我们家庭来控制我们的空调了。如果你是那个，比如其他的品牌哈，就识别不到的，如果识别熄灭掉还是控制不了空调，那怎么办呢？就只能到我们的这个后台啊，设备的后台，然后选择，比如你品牌比较多，是不是？我们就只能是挨个选，然后保存好品牌，点测试信号，然后这时候空调就滴的一声，就不用任何操作了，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如果呢还没有声音，我们就继续选择大金53，再继续保存，然后再点测试，直到有滴的声就可以了。然后再说一下这个两个按钮，这学习信号 A 和 B， 它们就是对应 HomeKit 端的这个两个按钮，这一个是 A， 一个是 B。然后怎么用呢？我们找到后台，然后点一下学习码，这是它正在接收。然后我们比如我们想学习开，好，它学习成功了。这时候我们再返回到这个 HomeKit 端，就可以执行开关了，就正常了。它就是学习我们特殊，比如你电视机的开关键也是能学的，你其他的也能学，然后遥控器的，比如出师功能也是能学习的啊。
如果呢我们这都使用都正常，如果我们想恢复盒子这个网络怎么办呢？就是只需要断开电源，然后再通电，然后按住盒子后面这个按钮啊，按住，然后直到什么时候一个红色的灯亮起来，就说明已经重置了啊，网络已经重置掉了。好，这时候已经重置掉了，就说明已经可以再次配网了。我们再讲一下这个风速，有好多人问我风速为什么没有啊？其实是风速和摆动都是有的，我们需要把这个拆分开显示。呈现之后，然后点这里，就可以看到风速了啊。可以看风速也能调节，还有这个摆动都是可以的啊。